今天小杨教大家怎么给眼前这一台2014年的道奇商务车 Grand Caravan 配一把钥匙。众所周知，钥匙如果你去 4S 店或者是 dealer 店拿的话，配一把可能要几百块钱。你所需要的道具就是一把给车启动的钥匙，同时还有这一个 Simple Key， 这是一个给钥匙匹配的一个插件吧，它可以适用于所有的克莱斯勒、道奇还有吉普。首先我们进到主驾驶位，我们把这一盒打开以后，我看我们有一个新的钥匙，一个可以替换的胶套，说明书，还有这一个 OBD 的读码器。然后我这台呢就找到我们的道奇 Grand Caravan 08年到19年，我们用的代码是312， Primary Dial Position 是3，所以我们给它转到这里，有一个箭头转到3。我们拿出我们的新的钥匙，首先我们要激活这一个新的钥匙。那第一步呢，就是锁车键和 Panic 键一起按。可以看到蓝光闪，然后我们输入我们之前的代码312，第一个数字是按锁车键3下，2、3，然后再按 Panic 是第二位数，312按一下，然后解锁键按2下，312第三位数，再锁车键和 Panic 键一起按，然后你会看到一个反馈1、2、3。1、1、2，这就代表着你刚输入代码已经成功激活这个钥匙。下一步我们先把信号灯打开，故障信号灯打开，然后我们用原有的钥匙把车给点打着。车打着以后呢，要保证车门都是关的啊，然后我们把这个连上去，首先先把这个保护套给摘了。接口一般在我们找到刹车，然后刹车的旁边上面一点的位置，就是我们的 OBD 接口。注意别接错方向了，它是有大小的。接上以后，你只要听见它响的三声滴滴滴，我们就可以把车给关了。把旧钥匙拿开，然后拿上我们已经激活的新钥匙放进去，然后别打火，但是转到 on 的位置，大概是转3下，转2下，然后我们听到那声响以后，按一下这个键，OK。我们听到它响完以后，基本上这个就已经匹配成功了，和电脑，和这个车的电脑。然后我们把这个钥匙拔下来，同时我们把这个 Simple Key 的这个控制器按键再按一下，这样就关掉了。然后我们把它拔下来，我们把故障灯关掉。好的，我们试一下这个新买的钥匙能不能把这车打着火。OK， 我们成功了。好，现在把它关掉。我们来实验一下，看一下这些按键能不能用。我这辆车呢，它是没有自动点火、远程遥控的，也没有远程遥控的功能的，所以这新匹配的这个车钥匙它也不会有这个功能。不过我们可以试一下，
完美，没有。我们试一下，看两个钥匙会不会互相混乱。看一下 panic 这个键。OK，我们就成功，非常快的匹配到100新的钥匙。你是可以匹配8把钥匙的，而且这个非常的便宜，比原厂去拿钥匙要便宜得多。所以你自己在家也可以匹配钥匙。这期视频就到这喽，谢谢大家。